Selina 日前大方公开认爱圈外男友小徐，上个月还惊喜对外宣布一个好消息，就是她已经怀孕，即将成为幸福的新手妈咪了。她后来还在社群平台透露肚子里的宝宝是一个小男孩。最近她迎来人生中的第一个母亲节，当天她特别在社群平台开心发文写下母亲节快乐，并分享一段和妈妈及妹妹母女三人一起去吃美食大餐欢度母亲节的影片。接着她又分享一篇贴文，发文透露她和妈妈及妹妹三人定制了一条一模一样的姐妹项链，开心直呼我们永远是彼此的掌上明珠。他同时晒出三人戴着同款项链的合照，画面洋溢着温馨欢乐的氛围。大批粉丝看到照片后直呼三人都好美，也纷纷留言祝福任妈和 Selina 母亲节快乐。